老二5岁了，下午就是冰箱备货时间。馄饨和饺子是平常不想做饭的时候拿出来应急的，爸爸晚上也可以当宵夜吃。怎么？我看一下。珍惜粮食。接完老大下课，已经下午5点了，赶紧开始做晚饭。今天就简单的做了一个排骨焖饭和一点虾滑汤。从上一个视频到这一个视频，是记录身为全职妈妈的我一整天需要做的事情。没有精致的妆容，只有生活的琐碎。这大概就是生活原本的样子。目前就安静的做个家庭主妇吧，照顾好孩子，保持好对生活的热爱，尽自己最大的努力，把不咸不淡的日子过成自己喜欢的样子。全职的生活是非常枯燥无味的，每天就是围着孩子和厨房转，真的需要特别强大的内心来面对。希望我们都能从这鸡毛蒜皮的日子里找到属于自己的快乐。了千万里，从不问归期，像太阳升了落去，无论朝夕。我爱你就像云飘了千万里，都不曾歇息，像白雪肆虐大地，茫茫无际。我爱你就像飞蛾扑火那样的无所畏惧，像故事黄花堆积，风吹不去。饭了，宝贝们。你就像江水，源源不绝，永不会停息，像荒原野草重生，燃之不息。瑞瑞，要开学了，你在赶工期吗？